澳大利亚要重审达尔文港的租约，本质上是两个患了民主病的政党又交换了场地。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刘小飞。刚刚成为澳大利亚新总理的阿尔巴尼斯目前对外声称说，将会动用政府权力对阿尔巴尼亚前政府和中国签署的达尔文港租约进行重新审查。他还直言不讳地表示，已经准备好使用联邦政府的外国否决权来取消中澳两国签署的这份合同。跟莫里森政府相比，工党执政期间中澳关系相对好一些。阿尔巴尼斯呢，一直也被莫里森政府称为是中国指定的澳大利亚新总理。那么竞选期间，莫里森一直还指责阿尔巴尼斯亲中，所以国内很多网友对阿尔巴尼斯的言论肯定也是特别的光火，觉得他一上台就不装了。其实呢，我们应该明白，阿尔巴尼斯对中国的了解远远比莫里森多，他确确实实是一个知中派，相对来讲理性一些，但是他从来没有说过自己亲中。莫里森说他亲中是为了利用澳大利亚老百姓的情绪给阿尔巴尼斯制造选举障碍，我们不能当真。再有，我们还要从时间线上把顺序回顾一下。首先是2015年，澳大利亚的北领地自由党政府，也就是莫里森所在那个党的政府，以5.06亿澳元价格将达尔文港租给了中国的蓝桥集团，时间99年。而那个时候，中国澳大利亚外交关系恰好处于黄金时期，建立了全面战略伙伴关系，并且2015年还签署了自贸协定。而阿尔巴尼斯反对达尔文港租约，也就是2015年开始的，所以并不像我们很多媒体说的是阿尔巴尼斯一上台就变脸。而且后来阿尔巴尼斯指责莫里森破坏中澳关系是2020年以后的事儿，还有媒体说阿尔巴尼斯政府反对这个租约，所以从时间线上来讲，这个反对租约跟中澳关系可能不见得直接相关。再有呢，媒体说阿尔巴尼斯政府反对这个租约理由是担心中国租用达尔文港以后，偷偷把这个港变成军事基地。但是我们在澳大利亚领土上怎么偷偷搞军事基地呀？真当澳大利亚人都是瞎子吗？这种分析的脑洞也真是没价值。其实学习外交一个入门功课，就是要首先学习国际关系的各种研究方法，其中一个研究方法就是要研究其他国家的领导人、政党的性格和行为，这都是最基本的分析判断依据。那么我们现在分析一下阿尔巴尼斯为什么会提出反对。其实呢，他反对这个租约的理由2015年就已经说过了，他认为这种涉及外交政策的租约不该由一个州政府来签订，只能由联邦政府来签。这里我们要注意啊，北领地地方政府当时是自由党执政，其实如果当时北领地州政府是工党执政的，恐怕阿尔巴尼斯就不会反对了，签了就签了。而实际上，澳大利亚的维多利亚州和中国签“一带一路”协议的时候，莫里森政府就坚决反对，并且由联邦政府出面取消这个协议。表面上说也是联邦政府才有资格签，州政府不能签。实际上他为什么要反对，我们再看一下就清楚了。因为维多利亚州的执政党是工党。说到这里边，大家都应该明白了，澳大利亚这两党是在互相拆台，都是需要跟中国的经济往来，但是都不让政绩出在对方手里。自由党在台上就要撕毁工党地方政府跟中国的协议，那么工党上台就要撕掉一个自由党地方政府跟中国的合作项目作为报复。其实澳大利亚和美国等所谓民主国家一样，都是传染了印度式的民主病，执政党跟反对党之间的关系总是这样，为了反对而反对。所以这次阿尔巴尼斯要重审协议，恐怕目标还真不见得是剑指中国，而是要打莫里森的脸。所以呢，他们很像是非洲草原上的狮子，谁当上狮群的王，都要先咬死前任留下的幼崽，只容忍狮群的未来由自己掌控。结果就是4000万年以来，澳大利亚这两个政党终于让澳大利亚土地上有了大型的猫科动物。好，关于澳大利亚新政府重审达尔文港租约到底是想打谁的脸，今天呢我们就分析到这里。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的栏目，我们明天再谈。